哈喽各位，我又来了。因为之前做过一期鞠婧祎的吐槽，就有一些无脑粉丝们说，我们姐姐那么努力，你凭什么说她？你们这些无聊营销号只会蹭热度。那么今天我就用被粉丝吹上天的新剧《迦南传》来回复一下那些无脑的粉丝们，从妆造、演技、人设等方方面面，让你们感受一下纯路人的观感。退后，我要开始装逼了。首先咱们还是从妆造上入手，来来来，给你们看一下我为什么要吐槽她。就这三张图，给你三秒钟选一下哪个是鞠婧祎新剧的造型，你敢信这其实是三部不同剧的造型？不能说是一模一样，但可以说是毫无变化呀。这拿出去我说是同一部剧的造型，那都有人信。而同样作为剧中主角的男主，对比在《倚天屠龙记》中的造型，不说演技，最起码都知道这是两部剧。而鞠婧祎呢，因为曾经被网友封为四千年美女，这半永久妆容就跟镶脸上了似的，无时无刻都保持着自己的美人形象。虽然我不喜欢郭敬明，但是他这段话说的还挺有道理。我拍戏我不要拍孟子义，而你那个美嘛，就是一个网红脸，你要再敢自己乱改一个妆乱化一个妆就别拍了。所有的妆造都是为角色服务的，女扮男装就要有女扮男装的样子，这不伦不类算怎么回事？观众又不傻，之前他的红唇奔丧雕布条我就不提了，可现如今鞠婧祎依旧保持这个路线，那我劝你回舞台吧。毕竟要是想做演员，第一步就是为了贴近角色而改变妆造，因为角色是用心塑造的，而不是单纯的靠妆造。这时候有些粉丝就跳出来了，你们一直黑他外貌，可是你知道他有多努力吗？是他可太努力了，翻墙头用替身，墙头这么高，这么危险的动作，怎么配得上这么努力的他呀？骑马用假马，真马会跑，万一再把他摔着了怎么办？单从这份态度上就能看出来他有多努力了啊！你好牛逼。其实说实话，当初看《云汐传》的时候，我觉得作为流量 idol， 他的演技还可以，在剧中的情绪流露都比较自然，而且那个时候的妆容也都正常。但谁又能想到，这竟然就是他的巅峰之作了？如今他把那一套模式化的演技带到了所有的剧中，嘟嘴抬眼小动作，没有一点进步。演技作为演员的一个基础，是在拍戏的过程中一点一点累积起来的。现在拍的每一部剧都是一个机会，现在明明有大好的资源，却不知道珍惜，甚至有点困难就用替身，连一点努力的意识都没有，你拿什么成为一个好演员？想吃好演员这碗饭，只有拿出扎实的演技让观众闭嘴。毕竟一直靠流量 idol 博取关注不是长久之计，一味的迎合市场，迎合粉丝的需求，那这些机会还不如留给别人。而且我发现最近他的古装剧人设都差不多，活泼天真，机灵古怪，剧中所有男人都只爱我一人。他也原封不动的把上一部剧中被人夸赞的地方复制到下一部剧，周而复始，他一直在原地打转。当然也不排除他的公司为了实现利益最优化，在选角的时候直接给他接各种各样雷同的角色。不知道他知不知道，就算再美的脸也无法一而再再而三的引起大众的怜爱。如果他继续待在自己的舒适圈不敢突破演技的话，唯一的结局那就是背上烂演员三个字，胡到地心。你看隔壁的宋祖儿曾经也是被群嘲乱演戏，但前段时间年仅23岁的他在乔家的儿女中就出演了一个阻止不了丈夫出轨的悲情母亲。而比他大4岁的鞠婧祎还在甜宠剧里打转。如果粉丝真的爱他，就应该去找公司理论，让他们不要把鞠婧祎当成赚快钱的工具，而不是一味的围攻各种指出他问题的人。剧中的女主可以轻轻松松走出戒备森严的皇宫，而鞠婧祎却永远都翻不过那道偶像的围墙。毕竟翻墙呢是替身呢。